好的，东京电玩展呢，我们其实也可以自己去，只要我们来到这个东京站，然后选择到这个金叶线，你就可以坐到海滨木章。那每一年都是在这边举办东京电玩展的，当然体力要好啦，因为坐车要40分钟，然后排队呢又要等个一个半钟才能够进到会场。那一开始我们来到了9-11馆，那这边呢是一个第三场，还有一些周边场可以来卖一些周边。那大家进来呢，如果想要先买一些周边的，就可以先来这边这个馆这边来看，但是人排队排了很多啊，我们就先看看就好。那9-11馆呢，就是这边，那有很多周边的厂商呢，会帮一些大厂或是一些小厂有在做贩售，或是做一些游戏展示。那每一年的布置大概都是这样。那如果有喜欢的，现场应该都可以买得到。我们看到很多熟悉的，外面买不到的产品，衣服啦、玩具啦。那路上也有很多漂亮的小姐们，加紧看一看哈。那我们看到小岛修复的这个店呢，也有很多人来光顾啊，有些很熟悉的产品，逛逛看看。然后想支持的就买一下。那有一些公仔啦、衣服、包包、眼镜，看到一些很有趣的、熟悉的快打旋风 VR 版啦，两个人戴着 VR 眼镜在那边拖动拳，你来我往的，这种觉得非常有趣啊。这样玩快打旋风好玩吗？算是另外一种体验吧。不一样的玩法变化蛮多的，所以很值得期待。那很多第三小厂也会在 VR 上面来做一些游戏的加强，或是一些新的变化。那我们有看到有一些赛车游戏，体感然后加 VR 的，非常有趣，在现场可以玩到这些奇奇怪怪的游戏。当然也有一些 cosplay 还有厂商的 showgirl 可以在这边让你拍照，可以跟他们打个招呼，然后摄影机镜头就撸过去了，他们就会很开心的跟你谢谢，拍个照没问题的。那我们看到有什么人在拍，我们就靠过去拍一下，好不好看，游戏是什么已经不重要了，有妹子看才是重点啊。那这边有一个游戏也蛮趣味的，也是一些第三场做的，然后就是在路上打人，但是这些角色呢都是一些美少女吗？动物型的美少女，那看起来很像街头快打啊。那玩家看到这个应该会觉得兴奋。还有看到其他厂商在 Steam 上面做的这一个动作的砍杀游戏，其实看起来非常的漂亮，在现场还蛮多人在看的。我觉得第三场还蛮有创意的啦，在这个游戏的进化上面呢，有愿意创新做一些新的改变。那还有一些试玩呢，双人的格斗玩起来也蛮好玩的，非常华丽。或是一些 VR 的游戏。那我们看到我们的维新也有他的场子，那如果有修哥的在送东西呢，可以过去跟他拍照或是索取海报啦，或是一些小赠品。那我们熟悉的厂商 Block 在这边也有展览哦。那 Block 卖的最好的就是这个抓宝的啦， Pokemon 抓宝的手环，小朋友都要买这个啦，走到哪里就可以抓宝。Block 出了这个有类比摇杆的这个控制器不是摇杆哦，是这个蘑菇头的一个控制器。好，那现场这个座位给人家试玩的椅子也蛮炫的，很酷，家里弄一个应该会觉得非常舒适啊。那也有厂商放了一台赛车在这边给人家试乘，但是我看到这个人太胖了，坐进去有点跑出来。好的，有什么拍什么哈。
看到什么就让大家来欣赏一下。那现场人非常多啦，挤来挤去的，方向呢也是随意的流动，有什么看什么。那想试玩的就停下来玩，那想去了解的呢就可以靠过去看看。那有不少这种赛车的一些座位啦、动感的、体感的、三个萤幕的，玩起来好像很厉害啊。那如果你要在展场里面做 cosplay 的装扮的话呢，你就来这个场地这边付2000块的报名费，它里面有提供更衣间还有行李寄放，就可以穿着你喜欢的衣服在里面逛来逛去，或是让人家来拍照。很多餐车开到外面这边来卖午餐，那另外一边是 cosplay 区，那你想拍照就跟他们招个手，有喜欢的角色或是有一些大叔正在拍的，都可以去排队跟他们说，哎，我也要拍一下。那 cosplay 们都会很热情的让你拍。那我们接下来走到1到8馆，也就是大厂的这边啊。1到8馆呢，这边最前面有一个看板，最大的主题的看板。那这边人也是不少啊。1到8馆呢，其实有分成2个大馆啊。那这边有一些试玩的，如果想玩就可以靠过去排队，但是光看都看不完了，应该没有什么时间可以排了。如果很想玩玩看的话呢，就排一下。那我们看到 SEGA 呢，这次《人中之龙八外传》也就是夏威夷海盗，那有一些展场的女孩们在这边让大家拍照。那我觉得大厂呢，这次就是把一些旧的 IP 再重置啊，做新的包装、新的改变。像这次的音速小是黑色的 Shadow， 那整个感想就是大厂都在做一些重置啊，或是旧 IP 新发表。类似这个邦泰南木口，又把他们的七龙珠悟空给搬出来了，3层楼高的充气悟空，非常的帅气，非常的大只。Dragon Ball， 那展场这么多萤幕，看起来也是非常的舒适啊。悟空真的是邦泰南木口非常赚钱的角色啊，怎么可以不让他再出来卖钱呢？像 Level 5也有一些小品游戏，在展场上也非常的大。S Rear 就是这个膝带型萤幕啊，眼镜型的这种。那这边很多人在拍这位女生，我是不知道她是谁啦，但我也是靠过去拍一下，她正在示范使用，然后让大家来拍照这个 S Rear 这个产品，也就是我们之前有介绍过的这种膝带型萤幕眼镜。Google Play 也有展览哦。哎，我们看到这个很多厂商的布置呢，都非常的多。PlayStation 也有现场的一些讲解。那听得懂了就可以靠过去听听看。这个 Ultra Bot 这个小机器人呢，那现场也有试玩。那特工神谍三食蛇者也有提供试玩。啊，这是在 PlayStation 的摊位里面。那也展示了这个 PS5 的 Pro 机有两种，一种是光碟的，一种是数位机。那我们看到 Konami 这边呢， Silent Hill 2有一个在那边摇来摇去的护士啊，有点诡异哦。但玩过的都知道，这个就是一个经典角色，这个 cosplay 非常的辛苦。看不到脸，但是得在里面摇来摇去。还有一些周边的东西可以靠过来参考一下。那 Konami 这边呢，就是足球啦，还有这个 Silent Hill 2， 还有 Metal Gear 3食蛇者。那其实这两个都是20年前的 PS2 游戏。
大厂都在做重置，都在做高清版，那也是可以再赚一些钱啦，不用投入太多研发，只要包装做好，游戏把旧的改一改，新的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所谓创新呢，应该是没有了，但为了赚钱呢，也是只能这么干了，非常保守的做法。虽然疫情之后呢，大厂终于又集结在这边来做展览，但是所推出来的游戏呢，都是重置或是 IP 再升级这样子。但是 Konami 的 Shogoro 也是非常的好看，每年都有这个长得不错的 Shogoro， Konami 的还不错。但看到其他厂商也都有一些主角的扮演，主角的 cosplay。当然社长是用手机拍的，如果大家如果说很喜欢拍照的，一定会带你的单眼或是一些给吉他去拍，就可以拍到更好的照片了。只是说要来逛展览呢，体力要够啊。我觉得今年来逛呢特别累，可能是觉得年轻的时候逛一般累，恢复的比较快，但有点年纪来逛这个就会觉得特别辛苦啊。 Call of Duty 这个 OPS6 今年的大作也是必买的射击游戏啊，虽然每年都要出一下，每年玩起来也都差不多啦，但还是会买吧，有在玩这系列的还是会买吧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光荣这边也有这个真三国无双，还有《三国志八 Remake》啊，又是重制版了 啊这些旧 IP 重新包装。那旁边这边有 SNK 的新的格斗游戏《饿狼传说》，那前面也有打扮得非常舒适的 cosplay 人员呢，非常帅气的让大家来拍照。那《饿狼传说》算是 SNK 的招牌游戏啦。现场打也是非常的火热啊，喜欢这系列的应该还是会买下去吧。SNK 也是我们的好朋友，在这边的展场也是非常的好玩。那这边也有找了两个高手在现场对抗给我们看，用这个 KOF 15代在现场看，我们看到高手的对决呢，其实他们都不容易也不轻易的出招，但一出招一定是重手，一定是连续技。看高手在打格斗呢，跟我们一般的乱打乱冲不一样，他们总是在观察对方，在适合的时候才会出招，这是我在现场的感想。只要出手就一定有，不会出空招，但是只要出手就一定中。他们宁愿躲在远远的或是一直打，也不轻易的出手，因为出手就会露出空隙。有没有一直在躲一直在躲，在等什么呢？不冲啊，但是只要冲到一次就赢了。那这边有一些复古游戏，社长就很有兴趣了。Jericho 这边也有把一些旧游戏给包装到水起上面来做贩售。那接下来十月、十一月也会陆续的贩售，像这个八 bit 风的音乐游戏呀，搞不好有些人也有这个卡带，对不对？那这个系列都会打包在水曲的包装里面一起来做贩售。那 Jericho 有一些系列的游戏有玩过的都会知道，他们有一些高清版，老玩家对这个就会比较有兴趣啦。街头打人啊，还有这个熟悉的摇杆，对不对？
那社长也去要了一个这个 Jericho 的袋子啊，毕竟是熟悉的厂商。还有这个忍者结结丸里面的系列角色，还有红白机的卡带，都很熟悉。这些都是一些展示品 ，Jericho 出过的游戏。哎，还有这个人形娃娃，其实就是忍者结结丸啊，非常可爱。那还有其他厂商呢，就是有很大的布置啊，像这个超大型萤幕。游戏是什么？大家看名字就会知道。PS5、Steam、Xbox 都会出，非常炫，萤幕非常大，非常的闪亮。在今年看起来呢，还是花了不少钱哦。那现在还有其他给人家拍照的 cosplay 啦，厂商游戏的一些角色，那有兴趣的大家就可以靠过去拍一下。所以现场是蛮热闹的啦。那如果说下次有兴趣的，可以自己线上买票，然后他会给你 QR code， 那你只要订好饭店、订好飞机就可以过来啦。电车坐一下，40分钟就到了这个海滨牧章。哦，当然体力一定要有啦。如果平常没有在站很久的话呢，站一整天可能会特别的辛苦、特别的累啊。那其实有很多游戏呢都蛮有趣的，尤其是在第三场或是说一些小场的设计，其实你看起来这些游戏都蛮有趣的。可能在一些大的游戏厂，他们就没有做一些创新，可能是开发游戏成本越来越高了。那小厂呢，可以靠着一些模仿或是更新改良，可以做出新的角色、新的 IP， 让玩家可以有更多的选择，然后在 Steam 上面做发表或是贩售也会比较容易。那反而大厂呢，负担跟压力比较大，不容易开发一个大游戏出来。这也是这次的感想啦。但是疫情之后有这么大的一个规格呢，算是还不错，比想象中的大，也比前几次来的有看头。所以这次展览算是不错啦，很值得来啦。那最后我们看到这个卡普空，哎，一系列都是旧的 IP 啦，熟悉的看过一眼就知道了，是不是？魔物猎人 Wild 提供了非常多的萤幕，非常多的机器让大家来试玩。如果喜欢这个游戏的呢，现场就可以体验到啦。那也放了不少这一次 Wild 的模型，大型的圆寸模型让大家来拍照。那游戏玩起来当然跟以前一样，非常的有趣，动物非常的大。那这些角色都非常的酷啊。所以卡普空这一次呢，一样，大厂就是这样，把一些旧的 IP 重新做、重新包装、重新高清化，我觉得大厂目前就是这样的做法，因为成本压力太大，这样算是比较保守、比较省钱的做法。死亡复苏高清化，而且做当肉版而已，没有实体片了、啊。还有这个逆转检视一跟二。还有快打旋风 Marvel 的合集 Collection， 这些都是旧的新包啦。我们来看看其他厂商的一些展览的人员角色扮演。这次难得呢，社长可以逛到结束啊，有时候逛到一两点就想回去了。那这次呢，因为真的是有比较丰富啊，所以看得特别久，虽然很累，但也就尽量的把每个地方每个角落都给拍下来，让大家可以来品尝一下。因为今年逛完真的是太累了，明年会不会来呢？明年再说好了。好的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拜拜啦。